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！看看我现在在哪呢？没错，无机花园。今天呢，我又特意来了一趟植物园。现在呢，无机花园从五月底到六月二十六号免费哦，但是啊，只限公民跟拿各种准证的朋友们。接下来就带大家参观参观无机花有多美丽，看看啊，待会儿给你们拍特写哦。本次新加坡植物园又开放了一个新展馆，名为高山胡姬花展览馆。园内胡姬花品种的数量多达4500种，江湖上称的是胡姬花一霸呀，朋友们。接下来大家通过我的镜头一起来欣赏美丽的胡姬花吧。Thank you.
哇，朋友们，来无极花园一定要来这个冷室里看。刚才给大家看了这些视频之后，你们是不是觉得太美了？外面的无极花啊，因为现在季节的问题，所以没有那么多开的，但是在冷室里面的无极花真的漂亮啊。